早安。虫鸣鸟叫，很多南瓜，看看落地生根。强韧的植物，不管天热天冷，随便长。怀念的夏日，声音与天气。屋顶。仙迹岩，有松鼠，不止，充满绿意盎然的山，有吐司可以喂。不怕人。怎么跑光了？都有人在喂，真棒！吃一餐就可以储存几天的。我们在这吗？发现蜥蜴，好了，另一只蜥蜴。冬天有太阳出来，大家要出来晒太阳哟。